普通人买冰箱，老板要双循环变频，1级能效，这下应该没有问题了吧？买回家后，满满教你买冰箱。这是风冷无霜，别说有霜无霜，现在冰箱基本都是风冷的啦。我们这个还是双循环的哦。双制冷循环，还有双风路循环。啊，双风路的吧？双风路循环就一个蒸发器，冷冻室的咸鱼味都往上窜了。真正的双循环有2个蒸发器，冷藏区和冷冻区分别有独立制冷系统，食物才不会串味儿。预算够多，还可以考虑3循环。那这款应该适合你。这是定频还是变频？肯定是变频的啦。单变频还是双变频？还分单双的？当然了，新来的吧你。这冰箱有压缩机和风机，我要2个都是变频的。压缩机制造冷气后，还要有一个风机把冷风吹到冰箱的各个地方，所以风机最好也是变频的，更省电，使用寿命更长。那就它了，保持用的是精准控温和控感技术。不错。对了，我还要一部4维散热90度旋停门的。如果实在不知道怎么买，就在这里选。